蓝蓝的大海水，蓝蓝的水上天，蓝蓝的海里有座珊瑚仙岛，岛上住着许多美丽的女仙。海的那边有个勤劳的青年，不管大海涨潮和退潮，他天天起得比太阳还早。海洋360个早晨，他们天天看到那小小渔船，船上传来劳动的歌声，使得美丽的海螺姑娘更加喜欢。尽管人间的歌声是那么好听，海神娘娘却不喜欢有人来打扰他的清静。蓝色的大雾隔开了人间的声音，蓝色的大雾遮住了美丽的眼睛。
是谁家请客弄错了地方，还是我自己走错了家门？难道是我做起梦来，还是饿得两眼看不清？看屋里只有他自己，瞧门外没有第二个影子，他只好坐在楼梯口看守着，等弄错了地方的人来把饭菜搬去。要是请客该有个主人，要是弄错也不会好几次，我一定要想个办法看看究竟是怎么回事。
你是谁家的女儿？你是哪里来的姑娘？你要是走错了人家，我愿意送你到要去的地方。美丽的姑娘轻轻地微笑，说话像淙淙的泉水流淌。我家住在大海的那边，我姓海，名叫海螺，我愿意和你做个朋友，一同劳动，一同唱歌。我也愿意和你做个朋友，可是我家里这样穷苦，你，我不求穿红着绿，也不求有朱门大院，只要有个勤劳而真心的朋友，比熟了的菠萝还要香甜。留下我，留下我吧，请不要把我赶走。只要你不怕受苦，只要你不怕受穷，只要你真心愿意留在我家，我们就一同唱歌和劳动。过去了，第二个月又这样来了，第二年那样过去了，第三年又这样来了。
偷跑到人间整整三年，仙岛上寻找了他整整三天。娘娘命海鸥把话来传，限令他天亮前必须回转。问姑娘，为什么伤心？不要问，请不要问。这里有你换的衣衫，锅里有你吃的米饭。别想我，就当做没有过我这个人。你为什么要这样说？我们为什么永远不能再相见？难道你是天上多变的云彩，还是地面上的炊烟？不，我不是天上多变的云彩，也不是地面上的炊烟。我是蓝海里的仙女，三年前偷偷地来到人间。我的母亲就是海神娘娘，如今她已经把我发现。我要是天亮前不回仙岛，明天人间就要遭水淹。青年急忙过去，紧紧地抓住海螺，恳求他想个什么法子能够摆脱这场天大的灾祸。只有一条风险的道路可走，但是可怕的不是人能忍受。什么风险我都不怕，什么苦头我都能忍受。
青年从心里掏出来的言语使得海螺不能忍心离去，他转身扑在青年的怀里，把这条风险的道路告诉青年。青年照着海螺的嘱咐，连夜驾着小船摇进黑黑的大海。大海忽然掀起可怕的风浪，暴风说，你不回头，我要把你的嘴巴吹歪。大浪说，你不回头，我要把你的鼻子撞下来。青年回答，你们要挡住我的去路，我要把大海倒吊起来。青年撞破了暴风，压碎了大浪，向大海猛冲。海水退去，云雾中传来娘娘恼怒的声音，年轻人，你好大的胆呐、啊！你拐骗走我的海螺，还敢来闯我的仙岛。娘娘啊，请听我说，海螺不是拐骗得来，请不要把我们活活拆开。娘娘说，你想要什么我给什么，只是不能妄想我的海螺，回去吧，不心足再来见我。回到家里，家里已经变了样，海螺脸上没有笑容，只是很有礼貌地请他进去。是娘娘送给你的朱门大院，这是娘娘送给你的金银财宝，只要你让我回去，就会有足够的福享。浮在海边，空中又传来娘娘恼怒的声音，你不把海螺还给我，还敢再来闯我的仙岛，你要是嫌我给的太少，你要多少我就给多少。说什么给多给少，我又不是来做买卖，只要你给我留下海螺，金山银树我都不爱。好看的姑娘可以给你，只是不给你留下海螺，回去吧，不心足再来见我。
娘家里，海螺已经变了模样，她变成了老太婆，不再是年轻的海螺。她要求青年让她回去，她怕青年受到更大的折磨。不，不，我绝不和你分离，哪怕娘娘的法力无边，也要再去和她讲理。青年走上珊瑚仙岛，他恼怒的双手插住两腰。海神娘娘倒是十分客气，脸上露出得意的微笑。她说：“海螺已经老了，留着不怕别人取笑。我有成千个美丽的仙女，由你来选，任你来挑。”眼花，还是海螺真的回到了仙岛？啊，又是娘娘的诡计一条！青年怒气冲冲，海神娘娘倒并不见怪，她问青年：“你看这些仙女，哪一个比海螺低些？哪一个比海螺差些？为什么把老了的海螺当作春天花夜明月？”哼，说什么春天花夜明月，什么也比不上海螺好。只要你不折磨我的海螺，我不管它年轻和年老。海神娘娘笑容满面，赞扬这个真心的青年：“你赢了，你赢了。”
赞美你的勇敢和坚定，赞美你对海螺的真诚。我相信你们永不变心。